肖司令，督军，恭喜啊，肖司令！老爷，及时到。哦，督军，就是坐，先走啊。素杯勾勒出情画，笔锋浓转淡，平生描绘的牡丹，一如你初妆。我肖北辰，愿意娶林航景为我的妻子。我林航景愿意让肖北辰成为我的丈夫。幽色绚烂是旅途，韵味被私藏，和你嫣然的一笑如含苞待放，你的美一缕飘散，去到我去不了的地方。爹，请用茶。哎，请用茶。哎，你看这小夫妻好得跟一个人似的。我劝你，要是不想发生点什么的话，乖乖的上床睡觉去。威震君紧急退守济阳。